哎，老板，你这些是要干嘛？那其实啊，有很多人就是比较喜欢买新的，因为我们新的真的卖的比一般市面上还便宜那么一点点啊，一两千块、两三千块。但是我们有一个服务就是，等一下这个还是要倾倒，也是要搬运啊，我们也没有增加任何的费用。但是因为我这种9成新的商品 ，CP 值我讲真的没有那么高了，因为大家都喜欢嘛。所以一台可能也是要卖到2.5、2.6那边啊，一回来还是被买掉啊！这新车一台3万多而已啊，3万出头而已啊。那客人选新的、保护15个月，所以也不是每个人都喜欢二手商品啊。开店可以找我们买设备卖设备，谢谢。